家介绍一款重要的科研设备——真空气粉回转炉。炉膛工作尺寸直径150加2七600，采用耐高温石英磨砺石炉管，能够承受高温和高压，确保实验的安全性与稳定性。通过控制面板，我们可以轻松设置所需的温度和气温，以满足不同实验的需求。同时具备高温加热、气味控制、旋转搅拌、倾斜取料等特点，能够在真空和气氛下对样品进行加热处理，实现样品的均匀加热和快速冷却。旋转搅拌功能可以确保样品在炉内的分布均匀，提高实验的效率和质量。这款真空气粉回转炉